高雄市有一对年轻情侣骑乘的违规的改装车被警方给拦了下来开单，而这对情侣事后在脸书上po文说，当时是赶着要去殡仪馆见祖母最后一面，他们指控这个处理的员警刻意的拖延不近人情，引来了4万多名网友的回响。警方很无奈，现在只好公布了当时的画面，证明这对情侣其实当时自己态度就非常嚣张，打算对他们提告。我们车上进来了啦，我们在机油。骑着改装车辆的男女不满被警方拦下开单，不满的对着员警叫嚣，还越讲越大声。警方当然不为所动，红单还是召开。不过这对气焰相当嚣张的情侣事后却把过程po上脸书，表示自己当时是为了去殡仪馆见祖母最后一面，指控处理的员警态度恶劣，没有同情心。整个过程不到5分钟就已经完成，而且就放行了，所以没有拖延，还有借故态度不好的情势啊。由于脸书上回响热烈，处理员警被批得满头包，这也逼得警方公布当时的录影画面来澄清，绝对没有为难对方。而且这对赶着去见祖母最后一面的情侣，其实骑的根本是反方向，用哀兵战术要来博取同情，还加油添醋，却忽略了自己违法的事实。现在警方也不排除要对这对情侣和留言污蔑的网友提出告诉。